爱扣七成窝来要煮几道菜。首先呢，底部我是放了这个汤，煮这个莲藕汤。然后呢，这边我会放上蒸架来蒸一个鸡哦，这个冬菇腊肠蒸鸡。然后这边呢，我们的爱扣窝呢是12寸，30 cm 哦，30公分。那你可以好像我这样买一个蒸笼，2个蒸笼，3个蒸笼都 OK， 然后放上去。那我就上面我就蒸菜咯。你可以再放多一层蒸什么鱼呀、什么都 OK 哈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爱扣七成锅，盖子是刚刚好这样放盖住哈，就开回中火哈，这边给它滚开，利用这个蒸汽来蒸熟这2道菜。这个就是爱扣七成锅，蒸蒸日上啊。